好久不见的开箱文，我今天收到了一个我等了半年，差不多半年的东西，然后想说啊，这东西真的很特别，我还蛮期待的，所以想说，但是又觉得打字很麻烦，所以还是拍个影片给大家看好了。欸，我先讲啊，这个东西我是在一个叫做泽泽的平台，一个口在一个泽背的泽，那个泽泽的平台买的。那个平台好像，其实这是我第一次在那个平台买东西，之前我有听过它的名字。但是就是他们出那个什么泽泽杯，但是因为那个时候泽泽杯好像弄得还蛮有争议的，所以我对那个平台的印象其实没有很好。而且我后来上网去查，好多好多在那个平台募资的一些东西，有些人到现在可能一年了，他们钱都已经付了，可是都还没有收到货品。所以其实当初我看到这个，就是看到这个东西，我虽然很心动，可是它是在泽泽的平台上，所以我就本来想说，嗯，我还是不敢买，但是。后来那个大学同学，欸，是雅竹吗？他有说他已经买了，然后有收到货。他们好像这已经是第二批了，今年大概六月份左右，有在已经有就第一批的人已经有收到货了，这样。然后我现在买的是第二批，所以我想说，哦，好吧。而且反正我觉得这个他们卖的这个东西，是我目前看到我可能比较可以接受的。那东西是什么呢？它叫做。挖洗吸管，它是一组环保吸管。其实这几年也不是这几年，因为我觉得环保吸管好像是这一两年才开始有比较夯一点。但是我自己觉得，不锈钢的吸管跟玻璃的吸管，还有什么？目前好像就是这两款，比较多人买。但是第一个哦，还有就是。也是不锈钢的，但它是可以折叠的那种。但是我觉得这两个吸管对我来讲，我觉得第一个都很不方便，尤其在清洗上面。我觉得我是一个很懒惰的人，所以如果要我还买了一个东西，我在清洗上很不方便的话，我觉得我就是会不太想去用它，不太想洗它。那可能我以后喝东西里面就会很脏。那再来就是玻璃的吸管，因为之前有太多的新闻，比如说第一个它容易摔破。我出手出脚的很容易破。那第二个就是，我有一点点咬吸管的毛病，就是有点神经质。而且如果是玻璃吸管的话，我怕哪一天不小心被我自己咬破了，那还蛮危险的。那我在这个平台上面呢，看到的吸管，它叫做挖洗吸管。看一下这个挖洗吸管，我是吸管，台语国语是我是吸管这样。那它标榜的就是说，它清洗非常方便，为什么呢？因为它是用一整片的医疗级的细胶去做的吸管，所以它是可以卷曲使用，也可以摊平。它一整组哈，它是一支粗的，就是可以用来喝珍珠奶茶、喝野果那种，然后一支细的，就是一般的。然后呢，来我给大家看一下它整个组合是这样，一支粗的，我觉得我刚拿到的时候觉得。什么？这是水管吧？所以它真的就是软的细胶哦，然后还有一支细的，就是一般 size 的。然后呢，它有一个很特别的，就是你看它是软软的哦，它可以这样折。然后我想说，哎，不对啊，那我们放一般的杯子里面还可以，可是如果我要喝手摇杯的话怎么办？它没有地方可以去把那个封膜弄破。那我目前看到有一些环保吸管，它会附一个小刀片，让你在插吸管之前把那个封膜刺破，我觉得很麻烦欸。但是它这一组里面，它附了一个很棒的东西，叫做小帮隐形小帮手。来，这个是透明压克力的，一粗一细，但它只有一半哦。这是用来干嘛的？我待会跟大家讲。然后还有一个东西叫做搅拌棒。它也是同样跟那个小帮手是同样材质的，也是一粗一细，都是一半，但是它的那个长度比较长。而且你看这些不管是隐形小帮手也好，还是搅拌棒也好，你看它这边都有一个尖端，就是让你把那个手摇杯的那个封膜给戳破的。我刚刚收到这个东西，我打开来看的时候，其实我原本以为我收到是一个瑕疵品，因为呢，他刚来的时候就是这样子。随意的卷起来，它就是有螺旋状卷起来，我看不到任何一个密合的地方。我刚刚就傻傻了，我就把它放进我的矿泉水里面，我发现天哪，它根本就是从头到尾漏风漏到底啊！我要怎么吸啊？
我差一点，我差一点点，因为我的愚蠢也不是愚蠢啦、啊，我就因为误会，我差一点就要上网去看看有没有人在复评，然后我也要跟着给差评，然后想要退货。但是后来我发现，哎，使用它不是这样子用的。待机进气功，然后搜索一下你肝胆了。它一开它来的时候是这样子，松松的这样卷起来，对吧？我要把它往另外一边卡，往另外一边卡进去，它才会密合，然后我才有办法吸得起来。我先把它整只卡完。但其实说，我必须要说啦，就是它这种你还是得要花时间去卡它，就在喝之前。但我是觉得可以先卡好，然后洗的时候洗完我就先把它卡好，这样我下次用的时候就不用在那边卡半天。哦，好了，我把它卡好了，看它这样子就是没有，已经没有缝隙了。然后我把它放进我的，而且重点是哦，它的长度很够，这是我到目前为止我看到的长度最刚好的一组那个环保吸管，因为我觉得有的好像都太短了，我一放进那个保特瓶里面，它就整个都掉下去了，有点太短。但这个还蛮刚好的，如果说是那种在更大瓶850ml的矿泉水的话，它放进去可能还是会在里面游泳。这个时候，我觉得隐形小帮手就还是可以派上用场。它多少啦？它多少是可以增加一点点它的长度，我就把它套在。你看多出来这一节，它稍微可以，你看这样子的话，它就会凸出来。嗯，它是水。所以其实它这样子卡到旁边之后，它整个密合度是很好的，是完全是喝得到东西的。那粗的当然也是一样的做法，它原来是这样子，这根本就是一个后速供啊。我卡好了，大致它会变这样，我来试试看它喝不喝到，因为大致的我刚才没试过。嗯，可以耶，成功了，可以耶，所以它不是一个烂东西耶。我差点就觉得它是烂东西了。那再来就是搅拌棒的用法怎么用，它其实也是很简单，长的这个透明的东西就把它往气胶上面一套，它就可以变身成搅拌棒了。其实我觉得这一组真的，相对来讲，我觉得对跟其他的那个环保吸管比起来，我觉得这一组我还算蛮满意的。而且买的时候才快五百块钱，快五百块而已，好像一整组。然后它就是除了这两只吸管，然后一粗一细的那个搅拌棒，还有一粗一细的隐形小帮手之外，它还有附你两个那个夹链袋。刚这个大的夹链袋跟小的夹链袋，这两个夹链袋做什么用呢？这个夹链袋基本上它你是可以把它放用来放这两个搅拌棒小帮手。那如果说你懒得洗完吸管之后，你懒得把它收起来，那你也可以一整只直接放进这个夹链袋里面带走。但是如果你觉得你今天那个搅拌棒，或者是因为像我不太喝手摇饮的，那我就不会有所谓的要戳封膜的问题。那这些隐形小帮手其实我可以不用带出门，这个时候我就可以，你看搬开它整个可以摊平清洗的哦，我就把它搬开，然后随便卷一卷好了，就这样折折两折，放进那个夹链袋里头，其实这样也是可以。可是这个夹链袋哦，如果说我看一下，如果说我这样我随便整的状况下，它有没有办法放进两只？我觉得好像有一点点困难，但是应该还可以啦。最好的方法呢，就是你看像粗的这个，你就把它抓平之后，这样子卷它，因为它整个是细胶材质的，所以它完全就是。任你搓圆捏扁，我把它卷成这样子，这么小，这个也把它卷起来的话，
他们就可以很完整的收纳到这个小的夹链袋里面了，是不是很方便？这个连出国都可以带欸，十二月底去旅行我应该会把它带着，因为我觉得其实如果有，既然花钱买了这个东西，我们就不可以让它再变成一个不能回收的垃圾，就要好好的用它，减少自己生活中那些吸管的用量。像我自己用自己的环保筷也是蛮久，但是我目前其实还没有那么彻底的说我连出门我都带着我的环保筷，那环保筷基本上就是放在公司用，所以在公司吃饭我是不用那个免洗筷的，就目前只有做到这样，其实是还是蛮不彻底的，但是要改变生活习惯真的是有点难，就慢慢来吧。那总之我觉得这一次在泽泽平台上买这个环保吸管的感觉呢，我先讲对这个产品，我当然是觉得，其实它还，我觉得蛮好用的。今天晚上我应该就是，我喝这瓶矿泉水的时候，我应该就是会多用，就会用它，然后习惯一下这个用法。对商品本身，我是觉得，还 OK， 有值那个价钱。但是对于泽泽这个平台，它的所谓收费流程跟出货流程，其实我觉得相对来讲我觉得它风险还是比较高，因为据我了解，如果有错的话请大家指正我，据我了解它就是一个募资的平台，你今天有什么创意，你想要开发一个新的产品，你可以在泽泽平台上面提案，跟大家讲说你为什么想要做这个东西，你要怎么做，然后如果就是等于说找投资就对了啦，我们是买家，但是也是投资他的人，投资那个计划的人，我们先把钱汇给你了，那我们赞助你把这个计划完成，这样子的一个平台。所以上面的它是提供一个平台，所以上面很多所谓的创作者、计划提案者来自四面八方，那每一个团队他的风格还有可信度，我觉得还是有待商榷，但 我不清楚泽泽平台它是不是有所谓一个审核机制或者是审核机制，说你今天这个提案者你要通过泽泽平台的各种审核你才有办法在上面做募资的行为吗，是不是有这样，其实我不是很清楚，毕竟其实我觉得可能没有，毕竟现在其实你上网路去搜寻泽泽然后没有出货或者是等很久，会有一堆，其实包括这个东西它已经等了半年了，它在那个平台的募资平台的那个网页上面已经很多买家在留言说到底什么时候要出货，很多人是买了想要带去国外用，但是现在人都出国了，货还没到，这样这个货我是今天收到的半年了，真的是等很久。那我觉得我还蛮庆幸说我半年就收到货，因为一年以上没收到货还是有，所以这个平台它真的是存在着相当的风险，所以不建议太贵的东西不建议你投资太高的金额在那边，可能 maybe 一两千块三四千块的东西你就直接先赞助给他，那重点是谁知道出不出了货啊，像这个四五百块其实我是抱持着出不了货算了我就是认赔的心态，因为才四五百块我觉得还可以接受，对啊，但如果说有几千块上万块的东西真的就不建议在那个平台进行购买。那包括还有如果你觉得你那个东西你是有急用的话，有时效性，比如说你可能，我觉得所谓时效性你要把它拉长到半年以上，就这半年之内你一定想要用到它的，我就不建议在泽泽上面买，最好是你有办法等着它，就是六七八九个月这样子，像我们这样就觉得这个东西其实还没有急迫性嘛。那像可能假设你现在买了年底要出国，你现在买就真的不要，因为我觉得拿到机会很低，两三个月之内拿到机会真的太低了。好，以上就是这一次那个我生平第一支环保吸管的开箱。我不知道它会不会有下一批，目前不晓得，毕竟它这一批很辛苦，刚刚才把货都出完了这样子。可是我觉得真的以这个产品来讲，虽然它跟我预期中有一点点不一样，可是我觉得它的使用上，我觉得还是有它真的是蛮方便的。
而且真的是吸得到东西的啦。你看、它真的只要这样摊开来洗就可以了耶。而且重点是它是就是是细胶，所以它不会有所谓失去弹性这件事情。但是我觉得因为它是细胶的关系，大家都知道那种后速功，假设你真的很懒惰，你用它去吸了一些可能甜的东西、酸的东西，总之 anyway 就是有各种味道的东西之后，你都不好好清洗它，细胶的东西它里面仍然它还是会附着一些微生物、青苔之类。那久了呢，这个细胶表面它会开始变得黏黏的，那基本上这个东西我觉得它就报废了啦。好，所以其实用完马上就要洗它，我是建议这样。那热的东西它应该也是耐热的，我看一下。耐不耐热这个我还要再看一下，我可能会把它，我影片放上去，我应该会写在留言那边吧，看看有没有办法，它是不是可以喝热的这样子。那总之来讲，我觉得这个东西，OK， 它对我来说它是可以用的，我也愿意去用它，因为它没有让我觉得特别的不方便，而且吸带其实也蛮好带的，而且重点是很轻。对的，好，以上。如果有人有兴趣的话，可以，我会把链接放在那个就是放在影片的那一则 po 文里面，就大家可以去看一下。如果它还有下一批的话，你们可以看参考看看要不要买这样子。再会。